如果你需要保护，白手笨就护你一辈子。为了称呼上方便，我这次叫大白菜。你呢？凭什么？凭什么呀？可否搭个座？在下白愁飞，从今日起，我要闯出一片事业。秉正道，普天下，不是更有成？这辈子最幸运的事。我会些书画，可以摆个画摊。这两个人，你好好栽培吧，将来定会是你的好帮手。你们已是我金风系人，得好好训一训。看似繁华美好，道理白愁飞想要将你立万。二弟，二弟，要兄弟们平白牺牲，心思手软依旧是诺。你在金风细雨楼处处落不着，有苏梦枕在擂鼓上天的，又争道不败，这就是我跟你们不同的地方。江湖之巅的位置，只能一个人坐。这我连输，如今你想给，还未必想要。变成今天这样，怪我吗？怪我吗？白愁飞，结为异姓兄弟，进相携，退相处。